桃园听定，互人讲做是无啥物好佚佗的城市，是政府透过大数据分析，发现复兴区民众国去观光的几率不到60%。主要原因是因为这交通的问题。关务局表示讲，已经推出新品牌强化复兴的观光，其他景点也会加强宣传，带动整体的人潮。 规个山头拢是云雾，还有瀑布、神木，有几个游客伫咧复兴山区休闲的散步。有民众讲，正介意山顶的风景，空气够好。也有有人讲，敢若是看风景正无聊，所在够远，休困时啊，可以塞车。因为空气非常好，我已经来好几次。容易塞车啊，假日车子很多。假日比较塞啊。会怕吗？假日？不会，还是会去啊。太山上嘛，又比较偏远，所以就不太会去。 关务局甲市府主计处合作，透过大数据分析桃园23个知名的观光景点去年旅游的情形，发现伫复兴区的甲板山、罗浮温泉、小乌来风景区、拉拉山等景点，算过估计算的无到60%，其中外地游客也只敢若4成尔。也有积极提出相当多的这个宣传活动以及配合办法来做改进，所以其实今年在整个假日的期间呢，都是一房难求哦。 关务局讲，复兴山区所在较偏远，交通较无方便，算过国际的人较少。验过经过努力的行销了后，今年旅客来这过夜的比例已经是景点的前3名，也继续伫咧北回沿线、涉头寮自王园区、帕地寮古道、罗浮温泉、下巴岭磅坑等在做工程。年底进行的一项完工，同时也煞探索北回品牌，建立新北回观光行程。记者综合报道。